小朋友们，今天小雅姐姐给大家带来2款会变形的恐龙玩具。这是黄色的冥河龙，冥河龙会唱歌。超级变变变！元旦儿金角刺，我是欢乐的冥河龙，正义勇敢向前冲。它还会吼叫哦。下面我们把冥河龙变成赛车吧。超级变变变 ！Come on！ 我是黄色的赛车。Come on， 我们来赛车吧！我是雷霆赛车。冥河龙变成赛车之后，可以惯性滑行。好了，我们把赛车变回冥河龙吧。超级变变变！元旦儿金角刺，我是欢乐的冥河龙，正义勇敢向前冲。我们还有绿色的剑龙。火山爆发了，我这个迅速为灾民搭建好帐篷了。绿色的剑龙又酷又帅，金的骨板背上绿两排，带刺的尾巴比你最厉害。让我们把剑龙也变成赛车吧。超级变变变！嘿，想和我赛车吗？嘿，想和我赛车吗？然后我们再把赛车变回剑龙。